夫咖啡洋行坐落于台北大道城，在一整排红砖洋楼中，店内复古的上海风格独树一格。漫步在街上的游客很难不被它吸引。老板小宇哥非常注重咖啡冲煮的手法，每一杯咖啡都是用心准备，不向时间压力妥协。他让客人的等待变得有价值，每一杯咖啡都是最好的味道。小宇哥不仅止于钻研不同派别的冲煮手法，他了解咖啡萃取的过程，调整粉水之间各种参数，研发出独门的冰水手冲，喝起来很甘甜，味道干净清爽，真是让人大开眼界。洋行是过去的国际贸易组织各国商品的集散地，小宇哥说夫咖啡洋行就是好咖啡的集散地。在资讯爆炸的时代，我们没有办法随时关注生活中每一个产品的品质，所以在咖啡这块你可以放心交给夫咖啡，集结众多有特色有品质的咖啡品牌。消费者来到这个地方，不只能在店里喝咖啡，也可以选择不同的咖啡品牌，把这些咖啡带回日常生活中。这次老板歪呆杯梦想活动中，夫咖啡便是这23家咖啡厅之一。搭配这个活动，推出限定的蓝与黑，以有蓝莓炸弹之称的咖啡为基底，搭上新鲜蓝莓制作出绵密的 creamy black， 爆炸性的蓝莓香，口感清爽又丰富，一喝便会爱上它，我愿意喝一加仑。活动持续到9月底，有兴趣的人赶紧去喝一杯啊。老板小宇哥去年才决定要开一间咖啡馆，精心的规划夫咖啡洋行的定位与未来发展。夫咖啡正在孵育的，应该会是一个崭新的咖啡世界吧。我是阿迪，我们下次见。